特整小花朵，他是一个很爱车的人，这一年来他就一直想说要改什么排气管啊。但我真的不懂啊，你改那个干嘛啊？就是男生会希望自己就买不起跑车，至少改个排气管过过干瘾。对，那至于为什么他有这台宾士，大家可以点选上方的资讯卡，毕竟改车部品都是比较昂贵的，所以他就是一直在那边犹豫不决。像一个好的排气管啊，动辄就是5-6万起跳。在前几天我们就已经跟小花朵讲说，我们接到一个排气管的业配，就是说要用他的车去做改装，要做拍摄。哦，他很兴奋哎，你看他现在跟在我们前面。什么？他跟在我们前面，我们跟在他后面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总之我们俩就是要帮他换排气管，然后他就亲自拍摄改装的过程。萱萱，如果说你有买车，你会想要去改排气管吗？因为我要负责，我跟男的一样。所以你现在是要怎样弄它？你听好了，我要再把它改回原装管。你会太无聊啊！他现在很认真。他现在完全不知道，他慢慢陷入我们的整人企划，弄得跟真的一样。你是不是很兴奋？很兴奋哦。所以我觉得，如果说你开启他的业配，跟现在一样认真的话。我拍其他的也很认真，我觉得你这次特别认真。自己的管子自己拆，很轻哎，中尾而已，好像在拆自己的礼物。我们这是业配，要更认真。上一次使他这么认真的业配啊，就是 Swag 啊，有有啊，有啊。我完全看不懂哎，你看得懂？以我这外行人看啊，这人家是我阿公在修水管的。这个很像烟囱。烟囱供就是烟囱的意思。哦，是吗？对，对，改车比较有兴趣的人，他就会很兴奋。像我会比较无感，因为你买的都改好了。我买的是不用改的，就原厂出来就是改好的、啊。人家可能想说要慢慢拆，结果你都帮他们拆好了。那真的很少看见拍业配，通常摄影师都是在那边等导演要拍了吗？对。结果他今天自己在，我完全不用动手哎。这钥匙好酷，阀门的。这是什么牌子啊？为什么阀门还要钥匙？开跟关啊。给大家看原厂的长这样，它都已经，这是叫生锈吗？一定会。我第一次看车的底部哎。你会觉得害羞。来，小花朵，为了恭喜我们这次的改装。哈哈哈哈哈。伪试管。你说你要去干嘛？我去打台啊。很会利用时间哎。我真的没兴趣啊，要不是他喜欢，不然我对这个东西没兴趣，我就通常就不会接这样的业配。应该是要有业配都要接了吧？对对对对，求求所有的厂商赞助，我们很便宜，超级便宜。改装好的第一件事你要做什么？试车。所以说你就试完车之后，你就要再把阀门全部关掉。那你到底改装这个干嘛？想要安静的时候可以安静啊。那什么时候会是想开的时候？无时无刻都想开。那你哪时候会关？零点的时候吧。完工了，哎、欸，很快哎，1小时而已，我以为要很久哎。那我现在就发动了，来，我在后面听。哇，很好听哎！真的上路的时候才能听得出效果。那事不宜迟，我们就直接上路吧 ，Go。我觉得它的声音很好听哎，而且它在那个怠速的时候啊，它是不太会有声音。现在跟大内同伴再次的把小花朵的车给开了出来啊，他现在认真的在剪片。我跟大内同伴要出去办事，我们要回去哪里嘞？我们又要回去五谷喽。自己回去五谷干嘛？我们回去就知道。那已经下午了啦，没有在傍晚前回来。所以现在是要把这个东西装回去吗？真的很无聊呢。不管做什么事情，都叫上班。所以今天就算我要装3次，你也得这样做。已经装的差不多了，把它再换回来，然后把原本装上去的东西还给老板。好期待看他的反应哦。你想象你的东西被拆掉，然后又装回来，对，拆掉又装回来。你真的太无聊。还是之后我送你一栋房子。哎，好啊。对啊，然后隔天就夷为平地。很猛啊，就是超级无厘头的整人方式啊。辛苦你了，小冰冰。
老板，那这支就还给你们了啊。那这样就变二手哎。没关系啊，如果有观众想装的话，哦，就是一样直接找你就装就好。好，感谢老板配合我们的整人系列。对啊，如果说大家有兴趣想要喜欢改排气管的话，来这边。啊，小花朵的排气管在这边。好，对对对对，来，就是你可以指明这个 NRG 啊，大家都听过前面的声音啊，只是我不希望我的员工是那种改车的人，所以我就把它换回来。所以你会觉得很瞎吗？不会啊。如果是你的东西被这样弄，我是应该不太能接受。那我们就要让他不能接受。我们刚刚已经在地下室架好 GoPro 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引导小花朵出门。你刚刚跟他讲什么？我叫他去三创修空拍机。OK， 我们就这样。然后他一定会去嘛？那我们就看一下他的反应。这样开出去了，不行，我要现在要把他叫回来。因为各位观众，我跟你讲，现在他直接把车开出去了，是我意想之外的事情。因为我本来想说，因为我以为他会上来，然后跟我们讲说他车子怪怪的，所以先不管，我先打电话给他，先他等下开远了。喂喂，你现在刚出门吗？对啊。你在哪里了？对啊，我刚出。怎么会断断续续？我在那个市民了。你先回来，你先转回来，你先到那个门口啊，你先到门口，你先转回来，先不用去。哦，好，到门口。我在要举多久？很热啊，那没办法，我们在这边等他啊，不，总不能就打电话给他说，哎，你到哪里？你到哪里？这样他一定会起疑心啊，就是在这里等他，因为这里就只有一条路可以进来啊。那他好险有叫他回来，不然他等一下真的去修空白机，他心里想说，不是后天才要去修吗？他现在一定在路上一直狂吹，想说是不是塞住了什么之类的。哎，你叫我排气管，怎么突然没声音啊？排气管没声音。对啊，你没发现我们在拍吗？不知道什么意思。就是我已经把它换回原厂管。啊？你把我换原厂管？当天怎么又换回去了？啊！我现在都还没拍，照片也还没拍，你就这样换回去了？真的假的？真的啊，就把它换回去啊！你什么时候换的？要不要看一遍？跟他爷爷一定很难过。你是不是很失落？你是很难过。干嘛？难过什么？奇怪，都没声音。好了，我跟你讲，你就先不要疑惑那么多，我们到时候看影片就知道了。啊，这支片是我剪的，不会是你剪。这人是回得来吗？没有，我回来了，回来了。他现在是原厂的，不是是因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你的个性，如果说改了排气管，你一定会很想消费。我才不会，是原厂排气管昨天不是已经丢在那里了吗？我跟你讲，回来他还很开心，在他的那个房间玩他的赛车。我说他放假一定要怎样开怎样开，知道明天要去改排气管，结果他说他想要先来试试看，完全不一样。新习惯这个就是换了排气管的好法。我跟你讲，只有声音不一样而已，多兴奋！真的傻眼，真的一样的车哎。我知道。回火生，如果明天没有要去改的话呢？不会吧，都已经穿好行程了。啊、哦，有啊。他真的失落哎，那你要自己去改啊？排气管那么贵，不能花得下去啊。今天也不是修空拍机的时候，我就想说奇怪，就我预约的，然后你完了、啊、他真的失落哎，怎么办？还是请你吃饭？哎，谁啊？你要失去一个摄影师，完蛋。好，我跟你讲，如果说今天这支影片啊有30万以上人看，我就把那支买回来让你装了。哎、欸，你这是假扮修影啊？30万点击。哎、欸，他很 care 哎、欸，下修一点很难，下修一点就30万。观众网友们，对啊，如果说真的30万，我就再拍一集，然后我再去把它改回来。你不要在那整天在那里充流量。好啦，就这样啊，你再吹一次。我觉得这样就够了，车子那么吵干嘛？对不对？普通的车如果不是跑车，不是超跑，钢炮割一把、啊。什么钢炮啦、啊？你躺在这边没有用，你快点把车给我停下去。就我在想，怎么有办法一天把它换完，然后再把它换回原厂的？老板就是这么无聊的人。怎么说也热，还在上班时间。Hello， 小帅开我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像一个好的排气管啊。动辄就是5-6万起跳，对，那好险我们就是有洽谈到你这个改装排气管的厂商，那这个厂商也很愿意配合我们拍这个整人的这个企划。哼，你这样笑是怎样？你很无感是不是？我就觉得可能厂商也觉得傻眼。